今天给钓友泡10瓶9米窝料，之后用咱们这个钓鱼窝料诱食剂泡，正好是这一袋泡10瓶。之后那个粮食呢，咱们用高粱，就是它对鲫鱼和这个稍微个体大一点的鱼诱食性非常好。它本身质地坚硬，另外它这个下沉的速度快，同时呢钓草洞的话，你用这个蚯蚓钓它是非常匹配的。我这样的话每个瓶子里面装以前大米的话就是340克，但是它这个东西有壳，咱们装330克，330克，装340的话，它这个膨胀以后吧，会特别满，所以说咱们就装330克。这个鲫鱼啊，在袖上皮上它有一个那个叫 OR 受体，它这个受体呢，对于识别这个诱食剂里面的氨基酸、核苷酸、甜苷碱，它刺激比较敏感。泡制窝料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最核心的问题就是你这个窝料的入水以后，它的游鱼速度，这都是钓友非常关心的。但是呢，你这个窝料啊，它那个一般的钓友通过这个互联网已经了解了什么氨基酸呢，什么甜苷碱呢，这个那个这些营养型的诱食剂，它比较了解。但是在气味上，它就不是那么太了解。因为什么？它这个你所添加这个能够起到诱食作用的香料啊，也就是说它的扩散速度有多快，这个是一个核心的问题，也是很多钓友想自己琢磨研究诱食剂他弄不好的最主要原因。现在有很多做饵料的，什么气味的都有。其实我跟大家说心里话，这些都是给人闻的。你真正鱼能起到诱食作用的，有可能你打开瓶子或者打开袋子以后，你人是闻不出来的。所以说味型这块大家不要盲目的去迷恋什么这个味型那个味型，只要实际看你这泡出来的饵料也好，窝料也好，好不好用就完了。我给钓友最后一瓶泡的是玉米碎的，因为他在江苏地区他习惯用这个幺三幺粘米，所以说这个我给他单独做一瓶。之后另外你要是说用饵料钓鱼，你可以开饵的时候把它放在饵料里面也可以。我把诱食剂倒出来，瓶勺，这个是一袋是250克，5个瓶勺，一个。现在就这样，10个瓶子的诱食剂，窝料诱食剂弄好了之后，白酒，这个是100毫升，就是90毫升、100毫升都行，无所谓。其实这个东西，你要是让它水分多点，你就多放一点；让它水分少点、干一点，如果你要钓这个幺三幺，比如说用它泡这个，你就酒少放一点。我这一瓶啊，我给你放点东西啊，之后你放那个钓饵或者是那个幺三幺这个粘米里头，你用的效果能还好一点。我给你放里面，这样就可以倒白酒了。就这样，就这么简单啊！等一下再摇晃之后，继续第2瓶。高粱啊比较慢一点，它这个因为它外面有壳，这个需要多几天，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6个、10个，就这瓶到时候我给你寄过去以后啊，
你就给它好好留着用。这些打窝刚好钓黄豆、钓大鲫鱼、大个体的，就是这个高粱，俩四五六，俩四六八九10个。之后一会儿啊，我再给你好好的再摇晃一会儿，之后明天中下午给你发走。